弟，来，老弟，有意见吗？是老弟，来了，老妹儿，阿姨你来了，老妹儿，不要暴露我的年龄，弟弟，好的姐姐，爱吃凉菜，好的姐姐，谢谢你，胡萝卜鸡蛋里边鸡蛋我也爱吃，好的姐姐，你看你多好，你最乖了，弟弟，好的姐姐。妹妹，我爱吃水果。姐姐，给。我还要汤。你吃肉。对。鸡蛋汤。好嘞，谢谢。开始干饭啦，家人们。